大家好，我是阿斗，今天为你们介绍一部非常有趣的国产悬疑动画《生死回放》。说起国产动画，曾经我们在世界上也是占有一席之地的啊。中国的皮影戏也是比肩当时欧洲的西洋镜，而这部动画从制作和剧情上看，也是一部非常良心的作品。故事开始，我们的男主由于事故而失忆，后被学校给赶了出来。这个时候呢，投简历的那边也有了好消息，招男主去当一个实习导游。为了生存，毫无经验的他便硬着头皮去了。同车的一个黑丝大姐姐一看就是个妖艳贱货啊，瞧上了男主这款小鲜肉，约好晚上来他的房间看个剧本什么的，反正你懂的。哪知道一进门竟然看到的是黑丝大姐姐的尸体，而男主此时头痛欲裂，恍惚间似乎可以看到黑丝大姐姐被杀前的情景。其实男主有一项超能力，他可以通过眼睛看到死者生前的一部分时间。凭借这个天赋，再加上女警的帮忙，两人逐渐的查出了幕后的凶手。男主跟女警也因此而相识。工作丢了，男主又回到了无业的状态。可是呢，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一个穿短裙的可爱萌妹子，自称是男主的妹妹，什么都不管就住进了男主这个单身汉的家里。此情此景，我想说我们的梦想就是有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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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妹妹，可现实里总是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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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妹妹。之后男主见色情网站的事儿被警方给发现了，关到了监狱。这个监狱有一个黑老大，原本在这里是无法无天的存在，可当夜就被人给杀害了。男主也想帮忙查案，根据自己的超能力和缜密的判断，果然追踪到了一个瘦小的小犯人。原来这个小犯人是吃了一颗神秘人递来的药丸，吃了之后眼睛充血，性情大变，疯狂之下将黑老大给杀死。后来呢，男主因为有立功表现，提前就放了出来去送外卖，而客户各种刁难。但是自从带着萌妹子一起送外卖后，刁难的客户态度简直是大逆转呢。另一方面，一个曾经的偶像歌手疯狂地杀害了一个网络主播，男主送餐正好遇到，根据自己的超能力看到了死亡回放。这两起案件都是因为杀人者吃了神秘人提供的药丸导致性情大变，而提供这个药丸的就是一直暗中跟在男主周围的鼻钉男。这个鼻钉男到底是什么人呢？暂时还不得而知。女警怀疑自己局里的队长私下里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便跟着上了一艘豪华游轮，正巧遇到男主也带着妹妹在这里。但是他们并不知道这艘船上也是暗流涌动，那个鼻钉男也在船上，他似乎是想要得到男主的超能力，一直都在私下里做着准备。原来许久之前，这个鼻钉男跟男主是认识的，他们好像还是一个家族的。鼻钉男受家族的指示除掉男主，就在爆炸中导致男主失忆，所以男主也记不得自己曾经有多么屌。回到现在，船上几个人相继被杀，都是跟一个叫做白眼魔之类的原料有关，就是这个材料来制作使人发狂的药物。男主呢，也将之前眼睛看到的死亡回放的线索串联到一起。这个比迪男也道出了自己的计划，其实他是想要获得男主眼睛的超能力，所以一直故意在男主身边制造杀人案，来诱使男主使用这个轮回之眼并使之而进化，继而再夺得这项超能力。简单讲就是猪养肥了再杀。鼻钉男的好基友，一个看似人畜无害的小孩，其实是一个几十岁的变态大叔啊！这个小变态正要杀死男主，小萌妹及时出手帮忙。他这么能打，是因为他也是这个家族的大小姐。小萌妹、鼻钉男、男主好像就是一个家族的。这个鼻钉男啊，太强大了，别人好歹是腿脚功夫，符合牛顿定律，但是他非跟别人不一样，开挂一般的闪来闪去，直接把本来叶问的路子给整成了漫威系列。小萌妹力不能及，只能自己给自己注射了白眼魔之类的原液，催生体内强大的力量，最终为了保护自己的哥哥，也就是咱们的男主而被杀死。结果小萌妹这么一死，男主眼睛的超能力也就彻底的激活了，完成了进化，对鼻钉男来说也是歪打正着。说完，鼻钉男带走了小萌妹。经过警察局长的点拨啊，整个事情也清晰起来，男主就是皇甫家族的，由于太优秀被设计陷害，结果无意间激活了家族体内的轮回之眼。而鼻钉男呢，就是要得到这种死亡回放的能力，但是这个能力需要不断的通过观看死人的回放才能进化，这项能力也牵扯到皇甫家的一个更大的秘密。看到这里，现在你们有些人肯定要问了，鼻钉男带走小萌妹干什么？他要的不就是男主的轮回之眼吗？其实鼻钉男想要用这个唯一的白眼魔之泪融合之后才能得到男主的能力，而唯一的白眼魔之泪被这个小萌妹给打入了体内，他们现在就是要抽血把液体给弄出去。根据线索，男主带着两个帮手闯入了鼻钉男的秘密工厂，经过一番激烈的战斗，总算是在下层见到了鼻钉男。鼻钉男也是个无耻啊，
用改造后的小萌妹对付男主，结果男主没办法下手，被比丁兰给深深的给抓住了。接下来比丁兰肯定是要使用仪式了，来转移已经成熟的轮回之眼。就在转移的过程中，女警也根据线索追踪过来救男主。跟你们说，这个女警也不是一般的人，她也是某个神秘家族钟家的传人，也是有超能力的。她可以预感每个死者的死亡，而且还可以操纵梦中的魍魉。女警进入到了几个人的精神世界，果然正在转移能力，但是凭借魍魉怪物的帮忙，比丁兰转移的计划破灭。回到现实，四个人醒了过来，兄妹俩跟比丁兰搏斗起来。比丁兰用白眼魔之眼激活了体内的轮回之眼，这激活之后呢，就可以看到死前的回放能力，好像对战斗是没有什么卵用的。但是呢，之前被他害死的那些冤魂呢，都能被他看到。我们知道的，这个但凡重大的事情，心理上都需要一个慢慢接受的过程，对不对？你本来是看不到鬼魂的，突然一下能看到周围的好多鬼魂，而且这些冤魂还都是自己害死的。这比丁兰一时不好接受这么恐怖的设定，就在发疯前激活了工厂的爆炸程序。男主几个人也在最后时刻给跑了出来。可故事还没有结束。之前那个可以激活皇甫家轮回之眼的卡兹兰广角大眼睛被实验室主任给拿走了，交给了另一个神秘的年轻人，从言语中似乎也是皇甫家的某个核心成员，同样是准备用大眼睛开启轮回之眼，继而揭开皇甫家更大的秘密。那么皇甫家到底是什么秘密呢？他们那么想要远古白眼魔的力量，到底是为了做什么事情呢？目前就不得而知了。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这部动画总体并不是很长，每集也就十分钟，但是情节紧凑，悬疑紧张的气氛做得很不错。我是一口气看完的，画面肯定是不能跟什么最终幻想 CG 电影相提并论的，但它的整体水平也属于国内一线的。做到这个份上，跟国内耗资2100万的雷锋的故事相比，这个简直就是奥斯卡级别。剧情也适合喜欢悬疑动画的人观看。快快订阅及关注恶斗归来了，获取更多的电影推荐。我们下期再见。